开满，塞好之后呢，对，你要把那个瓶盖给打开，瓶盖给打开，我们这样到时候那个湿气才有办法散出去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当做它的鞋撑，然后呢，对，又可以防止它受潮。所以我们已经清洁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要用我们的丝袜哦，丝袜吧，对，就是你一般你有时候那个丝袜勾破，你可能就把它丢掉，那你可能就把它留着，哦，留脚的部分，留脚的部分，对。然后把它穿进去是吧？套起来。哇，帮鞋穿丝袜，第一次看过。看这双鞋子那么高级，还可以穿丝袜。好，这样之后呢，你就把有点可怕。觉得他去那个银行作案吗？真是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吗？对，你的那个鞋子呢，你就可以保持到明年，它也不会沾灰尘，然后又可以除湿。恰当的使用旧丝袜、保特瓶及报纸，这真是收纳之余兼做环保哦。好厉害哦！原来要这样子。老师，那请问那个会不会一年后拿出来，它那整瓶都是水啊？会吗？太可怕了，真的太夸张。不会啦，基本上的话，它应该都还可以 OK 的。好，那些报纸应该，除非说你可能有时候如果勤劳一点，我们可能三个月、半年就把那个报纸替换掉。它秋冬啊，我喜欢这些比较毛毛的东西，然后就是到夏天会把它搁在上面。就它有没有办法是可以让它这样，乖乖的就缩在那边，然后比较不占空，可以多放回去。要示范的是这个皮鞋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们用小苏打粉的话，比较适合在那个布面的鞋子。好，那如果说像这种皮鞋来讲的话，我们的保养其实也很重要。那第一个呢，我们一样都是要做清洁的动作，就是把上面的灰尘全部都先擦干净，对，擦干净。擦干净之后呢，如果说你没有皮革的保养液，其实呢，我们就用一般的用婴儿油，对，用一般的婴儿油就可以了。对，量呢？对，然后你就把它不要太倒在干净的抹布上，不用量不用太多，你就倒一些。过期的防晒乳可以吗？不行，防晒乳啊，应该用油是比较好的。对，身体乳液有油类，绵羊油可以。对，绵羊油，像绵羊油，对，婴儿油都 OK。那你就用旋转的方式。哇塞，对，好温柔的对待你的鞋子哦。是，你就这样子轻轻的用旋转的方式呢，就清洁你的鞋子。老师，那我可以请问一下，就是像皮革类的话，就有限定说一定要真皮才有办法吗？还是说一般的合成皮、假皮什么都可以？合成皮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你要学一下这个贤惠的手势，我看会不会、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平常其实很那脏污就起来了。我平常其实很贤惠的，脏污就起来了。这样子。哦，哪有还有性感的音乐？我觉得你比较在你的样子，重点在摆 pose 哎，你整个人来摆 pose， 快点，性感的擦鞋，哦，好性感，好性感。哎，这很奇怪，是，这擦鞋还有小情趣的感觉，有，哎有哎，这样擦一擦。对，我们看一下那个毛巾上的那个，真的有哎，对，脏污就起来，然后又可以保养到好亮哦，真的，我看一下这两双。真的有哇，差好多，差别很大，哇，变新鞋了。所以刚刚那个瑶瑶那个爆裂款的那个马丁靴呢，它就是因为没有这样子保养，它就裂开了，它就裂开，因为它就是没有保养。那我们像我们这种懒人，就会有一套说法，说蛮好看的。那我要问一下，像有时候不是穿到一些鞋子，可能穿了两三年，然后拿出来之后，它那个皮革会掉屑，有没有？对，有点类似像爆裂款，那就是因为没有保养或潮湿的关系。对对，就是没有保养。所以如果只要每一年有定期做这样，它就不会有那种掉屑的问题。对，在风水上来讲的话，阿汤老师要告诉我们了，阿汤哥，鞋子真的影响很大，对不对？如果乱摆的话，对，因为像刚刚看那个瑶瑶他们家那个鞋子啊，都堆到门口。其实你知道，鞋子我们穿出去，有时候你踩到路上，你不知道你踩到什么晦气，对，有可能你踩到大便也不一定。但是当然是开玩笑，就是说有时候你经过这个地方，可能它晦气比较重的，你踩上了，它就会跟着那个晦气一起进去。而且你的鞋子都放家里面。你是说，如果我们经过一个车祸现场，对，然后踩过那个画白粉笔的地方，对，然后我们会踩晦气回家，会。尤其有时候我们人在时运低的时候呢，那个晦气更容易沾得上。而且那怎么办？要先去人家家踩一踩嘛，就你要去拜过祭拜过人家，不知道先去公共场所绕一下。这是正确的。如果说你去参加一些丧礼啊，然后你就是在一个人潮多的地方把这个晦气转换掉就可以了。那像因为瑶瑶家的那个刚我们看那 VCR 啊，它那个进去啊，它里面的鞋子都摆在里面。
对，然后非常的乱，而且刚好在门口。我们知道大门是一个我们人的嘴巴，哦，对，它象征的是我们人体的嘴巴。对，然后呢，你把鞋子堆到门口呢，象征的就是风水上一个煞气，叫口臭门。但是我觉得怎样会口臭？但你没有，你本人没有口臭啊，只是说讲出来话比较对，讲出来的话可能就会比较无厘头，然后人家会觉得口舌是非多，对，口舌是非多，有时候你没这个意思，人家就把误会，然后转换成那个意思，所以说这在口舌方面呢会占得很大，然后无形当中犯了一些小人，你自己也不晓得。对，在门外呢会不会好一点？其实当然门外是最好的。那如果说因为有时候现在的人可能住套房，他没有办法碍于空间小小的限制的话，其实我会建议你的鞋柜啊尽量要有门。纵使没有门，你要用一块布把它给盖起来。对，有这种我有听过，就是见门就是开门，然后如果你就直接看你的鞋子是没有门的话，好像在风水上来讲是不好，因为我有犯过这个错。对，我觉得风水都是有科学根据，它一样就是气味跟杂乱的视觉晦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看一下，其实如果你真的住的坪数比较小一点，也要有一个自制的鞋柜，是不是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便宜又好用的鞋柜如何 DIY？ 你的鞋子那么多，可是你怎么都没有买一个鞋柜啊？有啊有啊，这里啊，这就是鞋柜啊，这就是鞋柜啊，这就是鞋柜。那我觉得你也是要为那个外面的鞋子找一个家嘛，这样看起来才会比较整齐。是啦，那因为我知道用来的鞋柜其实有时候要花个一两千块。哎，对，好麻烦，又贵。对，那我现在教你呢，你用200块哦，你就可以制作一个鞋柜。真的，只要准备这些旧材料，我们就可以制作出一个既便宜又方便收纳的柜子吗？首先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个网子组合起来，然后你那个书袋。好，对，要怎么用？只要从下面这里把这个书袋跟这个结合起来，这样子 OK 吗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哇，这不是心灵手巧的人干不了这个活呢。我知道你那个手很巧的啊。对啦，只是指甲有点碍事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第二层嘛，对，两旁边。啊，两旁边哦，我们再把两旁边给组合起来。好的，把铁网固定在正方形铁网旁，再把剩下的当作顶部及中间就可以了。美观多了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这个鞋架呢就可以，这个架子是鞋架是吧？对对对，就可以来放你的鞋子。都摆在外头，对不对？风吹雨淋。对对。老师，我跟你讲，这时候我就不得不拿出我的专业了。老师，我跟你讲，通常嘞。我会这样放，就是鞋子嘛，对不对？我会这样给它放，这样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两双再叠在，再给它叠上去，叠在上面吗？有没有？有，有吧？你都这样叠是不是？我是怕把你的鞋子弄坏，所以我不敢。因为就是要占，不要怕占空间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可以放收纳超多双的。经过老师的指导后，瑶瑶的鞋子也有了新家，而原本凌乱不堪的走廊，顿时也变得畅行无阻了呢。我觉得所有的问题都有它的根源呐、啊，就是到底女人那么爱买鞋是病吗？林院长，大家有没有感觉到女生很喜欢买鞋子？对。那我可以跟大家讲为什么？因为女生的在脑部里面哈、我们的那个脚跟我们的那个性的那个地方是很相同的。哈？是吗？我们的脚跟妹妹很像？不是，跟我们性冲动。就是性的那个地方，所以买的越多，他越有性冲动。你这样还有不敢举例小燕姐？我举个例子，不是，我老公决定原谅我，就是有一次他去录小燕姐的节目，他说他那一开门，他就吓到，他说好，老婆你不算夸张，因为小燕姐带去大概都至少带60双以上。因为在我们脑内里面，性那个躯带跟脚刚好很接近。真的。